这4种食物不要放冰箱，不仅无法保鲜，还有害健康。中国有3个反常的现象，外国人直呼看不懂。
加油5项，幸福远长。中国要想成为世界级强国，必须要过3大坎。美国媒体预测，10年以后世界10大经济强国排行榜。
老人常吃这5样，对身体有益。人生轨迹是一道道坎坷，纵然太多苦涩，也别无选择。就算这条路有千万次沦落，也有努力拼搏赴汤蹈火。人生匆匆有几何，我们哭过累过也笑过。当生命到了最后的那一刻，才明白这一生有太多不舍。女人默许你做这3件事，说明她对你动情了。等你我等了那么久，花开花落不见你回头，多少个日夜想你泪儿流，望穿秋水盼你几多愁。想你我想了那么久，春去秋来雁来又飞走，日日夜夜守着你那份温柔，不知何时能和你相守。就这样默默想着你，就这样把你记心头。天上的云懒散的在游走，你可知道我的忧愁？就这样默默